内马特请了师傅建设地基。今天索拉雅气愤地准备没收法蒂玛的手机，法蒂玛赶索拉雅走。跟着镜头，我们一起来看看。摄影师过来的时候，法蒂玛正给2个可爱的小宝贝喂奶，宝宝有一点不舒服。昨天晚上，内马特一个人带着2个孩子住在这个板房，法蒂玛则是在小屋那边。内马特接了几个师傅过来，准备今天着手搞地基了。这些房子很大，一个人做不现实，2个孩子不舒服。内马特还想着今天早一点收工，带孩子们去医院看看。师傅们在忙活，内马特自己来到房间，给师傅们准备红茶。之前和法蒂玛关系好的时候，内马特总希望法蒂玛能够做他的贤内助，但现在法蒂玛不愿意为他做饭烧茶。为了让自己心情好一点，不让师傅们看笑话，他干脆直接招待师傅。安排师傅们喝茶之后，内马特也像工人师傅一样，开始在地基上铺一层砂浆。摄影说孩子们哭得很厉害，内马特很无奈地叹了口气，说昨天丈母娘打电话给他，他还是跟丈母娘说了法蒂玛的行径。法蒂玛现在连丈母娘的电话都不接，晚上孩子们也是这样哭的。法蒂玛在小屋睡觉都没有过去看看，她几乎自己哄了一个晚上。又到了吃中午饭的时候，法蒂玛一直在板房没出来，不做午餐。好兄弟摄影师看着内马特如此辛苦，他来到餐厅准备买几个盒饭回去，帮内马特解决师傅们吃中午饭的事情。不得不说，这个摄影师确实很贴心，很多事情都想得很周到，为内马特分担了许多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是大威虎，感谢关注。